化的动作又来了。相比较上次野刀内容的调整来看，这次算是地震级改动，有点夸张了。话不多说，一起来看看吧。还是回顾一下上次的改动，策划也针对几个大的问题做出回应。小鸟简单总结一下：一、任何物理系英雄都可以依赖新的打野刀，鼓励玩家尝试各类英雄打野，甚至开发新的打法。二、新野刀取消了击杀野怪的被动叠层，前期具有更高的性价比，后期则不如其他3把野刀。策划会尽量调整二者之间的平衡，不会出现一方直接替代另一方的情况。三、只要掌握好自己的节奏，新野刀是很好的前期助手。新野刀的核心不是让经济，而是进行游击，合理分配野区发育、抓人、反野的时间，对团队的作用不容小觑。言归正传，既然法装和野刀都调整完了，是时候动一动防御装和攻击装啦。没错，小鸟将本次内容分成2大板块，按照装备调整和新装备的到来顺序，为大家一一讲解。首先，这次物理防御装备的调整，完全是因为冰心的使用率过高，导致反伤刺甲、冰痕之握、爆裂之甲这3件装备黯然失色。但冰心的能力也不是很强，所以策划这次对另外3件装备进行了调整。因为顺序的关系，小鸟只能提前说出第一个新装备荆棘护手，属性如图所示，也是反甲、爆裂之甲和冰痕之握的最新合成方式。从守护者之铠、丙心、速击之枪变成2级装备的4打天王。反甲的调整则是降低了物理攻击，调整了价格，加强了唯一被动荆棘，由 20% 的反伤率调整为 25%， 并且新增唯一被动反刺，2秒内受到物理伤害超过 20% 最大生命值时，会在自身周围发出刺激，对附近目标造成 10% 最大生命值的法术伤害，冷却时间3秒，可以说是以后面对菜刀队时战坦英雄首先考虑的装备。暴力之甲则是单纯的调整了基础属性，提高了装备的机动性和伤害，在减少100最大生命值加成下，新增加30攻击和 5% 移速的属性。冰痕之握属性如图所示，因为没有与宗师做出明确的区分，策划直接调整了被动的冷却时间，由3秒改为 1.2 秒，减速时间由1秒改为 0.75 秒，让技能后的穿插普攻尽可能的享受被动效果。拿策划举例的2简来说，配备冰痕之握后，一套技能下来可以触发3次被动，相当恐怖。至于法术防御装，那就比较惨了，因为魔女斗篷太过于突出的原因，策划调整了其基础属性，降低了法术防御，削弱了承伤能力，给予它更多的战斗外回复能力。被动也是从320到2000的护盾量改为了300到1700，脱战后3秒获得护盾，改为脱战后立刻获得。整体来说，这次改动对部分依靠爆发的刺客法师比较友好，具体小鸟也不多举例啦。当然了，这次调整，策划也带来了全新的法术装备永夜之甲以及2级甲暗夜小甲。先说这个小甲，710的价格，提供200的法术防御，唯一被动守护，在3秒内受到超过 40% 最大生命值伤害时，会在接下来的3秒内累计回复 9% 的最大生命值，冷却时间7秒。哟呵，这是要开武影会谈啊！实在不行，再来俩2级甲，做个七武海得啦。再来看看永夜之甲，沿用了之前魔女斗篷的基础属性，唯一被动有点变态，在3秒内受到超过 30% 最大生命值伤害时，会在接下来的3秒内累计回复 15% 最大生命值，冷却时间也是7秒。这件新装备绝对是面对大量激活爆发伤害的首选，策划是这么说的。新装备的到来以及魔女的改动，缓解以往出魔女法师就刮痧的问题，把对抗法术消耗还是提升综合坦度的选择交给了大家，希望玩家能有更多选择。这一点我个人认为策划做的没毛病，为不少法师玩家缓解了压力。最后就是我们的暴击3件套啦，电到无尽宗师纷纷遭改，闪电匕首的调整比较人性，毕竟很多英雄因为攻速过快的原因，导致闪电效果不能完全触发，就好比这次攻击触发，下一次并不能触发，收益期望反而降低。策划针对这个问题，对基础属性微调后，缩短了被动电弧的冷却时间，并提升了伤害。而无尽就比较惨了，基础伤害削减了30%，提升了 5% 的暴击率，这对手游玩家很不友好，瞬间少了15点攻击力。宗师则是优化了基础属性，提高了攻击，但策划为了同冰痕之握的被动区别开，提高了被动的冷却时间，由2秒调整为3秒。每面契约提升单次爆发伤害，实则就是我呸！看在小鸟如此努力的份上，小伙伴们可不可以不要白嫖啦？再有不花钱，你说是吧？那本期视频就是这样，喜欢不妨点